开局100枪，装备全靠抢。你敢相信这才赛季初第3天就爆金色钢铁甲了吗？而且装备多的根本捡不完。这一把也是复活到贝茨5号位了，因为我前面就有一个复活点，按正常的路线走，咱们必死无疑。但是咱们反其道而行，他看不到我，应该觉得我已经走了，实则我还在原地等待猎物的到来。看吧，来了，先别急着打他，等他走到空旷的位置。OK， 就是现在。这就是顶级刺客的一时的准度吗？然后过来看到山上还有一个身影，结果是个人机，差点给我吓哭了。哦哟，这个包是个红光，我去，爆率这么高，精英妹加一个6包，喵的，差点被人机给单杀了。我们现在也没有药，只能先把人机给打了。打完赶紧走，响枪之后30秒内必有其他人出现。先在 BOSS 点附近观察一下，确认安全过后再出去。没想到博士居然没被刷。我教你们一个技巧，无伤刷 BOSS， 就是来我这个位置打 BOSS， 不会吸引仇恨。注意了，这个 BOSS 会让你们眼前一亮。呼呼，这才赛季初就爆金了，必须截图保存一下。来让我看看是什么好东西。我去，钢铁头、钢铁甲，而且这个甲还是金色的，加厚材料，穿透防护提升10%。来，再让你们眼前一亮。关注惩罚，你的爆率绝对不差，但是还是没有辐射板。不过对于我顶级刺客来说，问题不大。这时候刚想进辐射的，就被后面给偷了。哼，挠痒痒罢了。他现在在房顶，咱们不好打他，可以先往右边拉。看到他了吗？从楼顶跳下来了。咱们作为一个刺客，绝对不能放走任何一个猎物。OK， 听到脚步了。哼，偷完我还想跑，晚了，兄弟。畏惧单排顶级刺客了吗？哎，可惜了，是个臭紫光，拿点子弹和投掷物后面有用，直接进攻辐射区，一定要小心门神。但是这把我比较晚才来，所以门神基本都退休了。这时候听到前面门口有一个脚步，直接掐一颗雷。哎，他往后跑了，取消掐雷，直接追他。摸到了2枪，还想跑？他刚刚是往左边走的，所以说我们也往左边。哎，看到了。哼，被我看到了猎物，还想跑，门都没有。不错，又是红光，可惜了，只是红色的变卖物而已。我去，还有金条啊！可想而知，这小子加密箱塞了什么东西。这时候辐射里面还有枪声，但是我们没有辐射板，只能先出去刷新一下辐射值。辐射值清零了，继续出来寻找新的猎物。听到了吗？那边有枪声，我们作为顶级刺客，那必须过去凑个热闹。刚刚滑绳索过来，然后左边有一个人，但是咱们的辐射值已经红了，只能先出去。挺凶呀，这小子。然后这时候双方都不敢往，互相丢了一波投掷物，也都被细节躲开了。对面这个人也挺会玩的，然后我就想骗他一波，就是假装我在跟外面打架。结果他居然不上当，还反手给我丢了一颗雷，幸好反应够快啊！然后这时候又来了一个人，看到了吗？是一套的，手里还掐一个雷。咱们先不要打他，给他们先打，坐山观虎斗。然后这时候刚刚那个高手居然跑了，哼，我可没给你跑的机会。OK， 前面还有个是一套的，我们身穿钢6甲，根本不要怂，直接猛攻。哼，4级甲，脆的跟纸一样。OK， 先舔刚刚那个刘涛的包。我有红光，看来应该有好货。完了，又一位顶梁柱倒下了，3个红色装备，还有一堆变卖物。希望这个人没刷到我的视频。然后这个包也掉了一个6级头，通通把他们运出去。然后这时候又来了一个脚步，就刚刚动了一下，现在又不动了。来，听清楚了，在1楼。可惜了，没秒掉，问题不大，直接拉左边。哼，还想丢雷呢，兄弟！就我顶级刺客的思路，你根本摸不清。我去，又是红光，这爆率真没谁了。完了呀，又一位顶梁柱倒下了，这个连吃饭的家伙都掉了。哎，希望他们2个不要刷到我的视频吧，兄弟们！这么多变卖物还有装备，我根本捡不完呀。况且这还是赛季初，哎，只能留给推仔了。让我再多看你一眼吧。跑路了，兄弟们！这一把又赚了470W，还有2把金字妹控，一个钢铁套，2个6级包。哎，再这样下去又要爆仓了。这就是顶级刺客的开局100枪，装备全要抢吗？